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马玲姐。西元2009年6月23号，一代摇滚天王 Michael Jackson 正在接受紧锣密鼓的彩排，这是他人生最后一场巡回演唱会。在这场演唱会后，他打算退出歌坛，好好享受人生。然而，就在这次彩排后 ，Michael 却突然传出心脏骤停的消息。随即，一则震撼世界的新闻不断循环报道。King of Pop has died. Michael Jackson has died. Apparently, Michael Jackson suffered cardiac arrest this afternoon. He was rushed to UCLA Medical Center. 然而，就在媒体铺天盖地报道 Michael 死讯的同一时间，他的家人却对媒体说 ，Michael 的死因并不单纯。I said no, it wasn't an accident. He was murdered. 由于 Michael 的死因存有诸多疑点，所以后来检察官决定要对他的遗体进行验尸。但奇怪的是，就在直升机将他的遗体运往洛杉矶验尸办公室时，竟然有媒体捕捉到了 Michael 正在移动身体的画面，甚至还有人拍到疑似 Michael 走下救护车的身影。由于以上种种的原因，使得很多人开始在怀疑，难不成 Michael Jackson 还活着吗？今天的影片非常精彩，但在影片开始之前，玛丽姐想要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平常的生活。对于一个全职的 YouTuber 来说，早起是必备的。通常我会在6点半时起来，7点半时准时来到办公室，然后开始忙碌的一天。有的时候甚至忙到只有3-5分钟可以用餐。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生活必需品的采买只能依靠网购来解决。吃饭 Foodpanda， 生活用品家乐福，拍摄道具 PC Home 等等，一个月下来的金额可不是一笔小数字。虽然这些平台偶尔也会举办优惠活动，但我总觉得还不够。不过幸好我发现了 Sharpback。 Sharpback 是亚洲最大的现金回馈平台。简单来说，只要在网购之前先开启 APP， 再连接到你原本要去的地方，按照平常方式操作，就能赚取额外的现金回馈。重点是本来平台的优惠活动还能照常领取，而且消费者最常使用的网购平台几乎都有与它合作。给你们看看我刚刚消费得到的回馈金，当回馈金累积到200元后，还可以领到银行户头变成现金来使用。另外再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现在如果透过马玲姐频道的专属连结注册成功，还能额外获得100元的奖励金哦。还在等什么呢？赶快下载吧！再次感谢 Sharpback 的热情赞助。接下来我们将把时间往后推回到西元1958年，此时一代巨星刚刚诞生。西元1958年， Michael Jackson 出生于美国印第安纳州加里市。在家中10名孩子里，他排名老八。父亲乔·杰克森是名工厂工人，母亲凯瑟琳·杰克森是名虔诚的教徒。虽然乔的收入并不高，但他仍坚持以音乐栽培几名孩子。1960年代， Michael 与4名兄弟组成了杰克森5人组，正式出道，却只花了短短几年的时间，就从美国西部地区迅速崛起，并于1968年发行第一张团体单曲《大男孩》。虽然杰克森5人组的第一张专辑没有大卖，但却让摩城唱片公司的总裁贝瑞·高蒂注意到了 Michael 的才华，并在1972年时帮他发表了首张个人专辑。而这张专辑也在短短几周之内攻下了百强单曲榜上的第5名。但 Michael 真正火遍全球是在1982年。这年他以专辑《站立》蝉联榜单冠军位置长达37周。不止如此，《站立》还拿下了7个格莱美奖、8个全美音乐奖，并以销售7000万张的佳绩，成为迄今为止全球销售总量最高的专辑。但就在 Michael 如日中天时，一场意外发生了。西元1984年1月27号， Michael 来到了洛杉矶神殿大会堂为百事可乐拍摄广告。但就在拍摄到第6个镜头时，爆破灯效却意外提前释放。只见第一时间 Michael 仍试图要将表演完成，但由于火势太大，最后 Michael 痛苦地倒了下来。当大家冲上去把他扶起来的时候，已经可以看到被烧伤的头皮。
由于当时 Michael 的头皮已经达到了3度烧伤，使得他日后只能佩戴假发，甚至还因此染上了吃止痛药的习惯。不过尽管如此，他仍是很努力地重新振作起来，并在之后的人生里先后发行了多张脍炙人口的歌曲，带给全世界无数的欢笑。其实 Michael 不只是音乐方面的成就令人赞叹，他同时还是名热衷公益的慈善家。在《站立》专辑后，毫无疑问他已经成为那个年代所有年轻人的偶像，而他也借由自己的偶像地位拍摄了多个宣传酒后误开车的短片。不止如此，在之后的巡回演唱会上， Michael 还从获利中拨出了$500,000捐给慈善团体。根据统计，截止到2006年， Michael 捐出的善款总额已经超过了$3亿，是全世界捐款最多的明星。但就在 Michael 逐渐走入公众的视野后，有人发现他的皮肤越来越白了，一些人甚至开始猜测他很有可能借助外力漂白了自己的肤色。1993年，在一次访谈节目中，节目主持人欧普拉问了一个大家最想知道的问题。欧普拉说：很明显你的皮肤与刚出道时不一样了，你是因为不喜欢自己的肤色所以漂白了吗？令人惊讶的是，这次 Michael 竟然回答了。 There, as I know of, there is no such thing as skin bleaching. This is the situation. I have a skin disorder that destroys the pigmentation of the skin. It's something that I cannot help. When people make up stories that I don't want to be who I am, it hurts me. 我想刚刚大家都应该有感觉到 Michael 的痛苦。在这段访谈中， Michael 还罕见地提到自己对于身为非裔美国人的感受。 I'm a black American. I'm proud to be a black American. I am proud of my race. I am proud of who I am. 重点是在后来的验尸报告中，检察官也证实 Michael 的确患有白癜风，而网络上也可以查到的确有非裔人种在患上白癜风后变成白人的案例。除了肤色争议以外，1993年及2005年， Michael 也曾被多名男孩指控性侵。虽然最后 Michael 并没有因此获罪，但大家对于他的印象已经从一代巨星变成了行为怪异、吸毒甚至是恋童癖的人，以至于 Michael 开始深居简出，鲜少出现在公众面前。直到2009年，2009年3月，Michael 在伦敦 O2 体育馆正式宣布将举办此生最后一场演唱会。 Thank you all. This is it. This is it. This is the final curtain call. And I'll see you in July. 令人遗憾的是，后来 Michael 失约了。 This is it 演唱会最初计划的场次为10场，总计将会售出100多万张门票，没想到门票才刚刚开卖4个半小时就销售一空。后来主办单位 AEG Live 紧急追加场次为50场，当时就有媒体提出担忧，认为年过50岁的 Michael 似乎不具有完成50场演唱会的体力。但这份警告并没有引起多少人的注意，因为大家实在是太想看 Michael 的演唱会了。时间过得很快，一转眼记者会已经过去了3个多月，此时距离第一场演唱会仅剩下3周的时间。2009年6月23号， Michael 死亡前的48小时，他来到了斯台普斯中心进行彩排。虽然这天只是彩排，但规模完全不输正式演唱会。隔天6月24号晚间6点30分， Michael 的车队又出现在了斯台普斯中心。根据现场一名魔术师的说法，当天 Michael 看上去非常正常，甚至还跟工作人员有说有笑。而根据事后的纪录片，我们也可以看到舞台上的 Michael 整个人容光焕发，无时无刻都在散发着巨星魅力，以至于当时所有的人都没有办法想到这会是他们最后一次见到 Michael。 根据 Michael 贴身保镖的说法，6月24号的彩排直到午夜过后才结束。当 Michael 的车队回到他的住所时，已经是25号的凌晨。
由于 Michael 长期有失眠问题，所以他雇用了一名名叫康拉德·莫里的医生贴身照顾他。根据医生的说法，6月25号凌晨，因为 Michael 怎么样也无法入睡，所以他按照惯例给了 Michael 几颗安眠药，外加帮他注射一体安眠剂。尽管如此， Michael 仍是睡不着，于是在他的要求之下，莫里又帮他注射了 2.5 毫升的异丙酚。而就在这次的注射后， Michael 终于安静了下来。于是莫里走出了房门，打了一通电话。没想到就在这通电话后，莫里发现 Michael 没了呼吸。当时他立刻对 Michael 实施了心肺复苏术，但急救了半天， Michael 都没有恢复生命迹象。此时惊觉不对劲的莫里才终于意识到他需要寻求外界的帮助，这才呼喊了保安。就在 Michael 失去呼吸后的第30分钟，洛杉矶消防局接到了求救电话。I need an ambulance as soon as possible, sir. Sir, we have a gentleman here that needs help and he's not breathing yet. 在12:21的求救电话后，急救人员仅仅只花了5分钟的时间就来到了 Michael 的家，随后又对他进行了42分钟的现场急救，但 Michael 仍是没有反应。下午1:14 ，Michael 终于来到了加州大学洛杉矶分校医疗中心，但一切为时已晚。2:26，医疗小组宣布 Michael Jackson 抢救无效身亡，享年50岁。当媒体报道 Michael 死讯的那一刻，很多人都不敢相信，毕竟就在不久之前， Michael 才宣布要举行巡回演唱会，怎么可能会忽然身亡呢？后来经过检方的调查，他们认为 Michael 的死因是注射大量异丙酚导致的中毒。异丙酚是一种静脉注射麻醉药，多用于手术期间的全身麻醉，但莫里却以人体不能承受的剂量注射到了 Michael 的身上。更离谱的是，当时他在发现 Michael 死亡的时候竟然没有及时呼救，而是在急救了30分钟后才通知了保安拨打电话。由于以上种种的原因，最后法院判决莫里过失致死，需入监服刑4年，但此事并没有随着莫里入监画下句点。也许是因为 Michael 走得太过突然，再加上此事存有诸多疑点，以至于各式各样的阴谋论层出不穷。有人认为 Michael 的死是经纪公司一手策划的，原因是当时 Michael 的负面新闻太多，且身体状况不好，与其任其自然死亡，倒不如让他戏剧性的离开世界，这样反而可以靠卖过往专辑赚取更多的钱。支持这派理论的人甚至还提出，一般演唱会都会拍摄艺人的幕后花絮，但当年 Michael 的彩排画面怎么样看都不像是幕后花絮，反而更像是以传记手法拍摄的纪录片。而且这部纪录片的拍摄成本竟然还高达1500万美元，让人不得不怀疑，难不成经纪公司早就知道纪录片肯定会大卖吗？不止如此，在 Michael 死后，他身边的亲友也不断跳出来指控 Michael 早就在担心有人会杀了自己，就连他的亲生女儿及姐姐也多次提到他们不相信 Michael 的死是一场意外。 I said no, it wasn't an accident. He was murdered. Your brother was murdered. I always believed that from day one. 而医生莫里也被人挖出，他在担任 Michael 的私人医生之前曾有过高达78万美元的债务，因此也有人认为他就是名拿钱办事的杀手。而除了他杀理论之外，还有人认为策划 Michael 死亡的人很有可能不是别人，而是他自己。我们都知道 Michael 在人生最后的阶段过得并不顺遂，甚至还因为一些诉讼欠下了一笔不小的债务，以至于有人提出早就受够大众监视的 Michael 很有可能计划以假死离开公众的视野。而人们会这么想也是有原因的，因为在 Michael 身亡后，有人发现多个疑似他还活着的证据。2009年8月26号，也就是 Michael 死讯传出的2个月后，有人上传了一段标题为 Michael Jackson 还活着的影片。在这段影片中，我们可以看到一名疑似是 Michael 的人从一辆救护车上走了下来，
可想而知，这段影片一播出就引起了极大的回响，甚至在一天之内突破了百万点阅。然而，就在这支影片几乎传遍整个美国后，一家德国的广播公司 RTL 却出面表示，这是他们拍摄的影片，其目的是为了要向大众证明，在网络上传播谣言有多么容易。但这家媒体在发表声明的时候，并没有提供任何拍摄影片的证据，就连拍摄影片的导演及演员也没有公布。相反的，反而是有网友发现，影片里的救护车竟然与运送 Michael 遗体的救护车是同一辆。试问，一家德国广告公司千里迢迢飞到美国，并找到同一部救护车拍摄影片的几率有多高呢？更令人惊讶的是，有人发现 Michael 的遗体在运送过程里竟然动了。我们再来看一次。也许会有朋友在想，这会不会是拍摄角度或者是光影导致的错觉呢？因此，国外一名网友在影片中放上了两个箭头。网友表示，若是光影造成的错觉，那么箭头将会始终保持在同样的距离，但在媒体拍到的影片里，遗体上的箭头却越来越远了。不只是这些影像引人遐想，在 Michael 死后意识到情况不单纯的检方立刻调阅了 Michael 家里的监视器画面，然后他们发现 Michael 死亡当天的录影画面竟然全部被删除了。甚至还有人发现，在 Michael 死亡的隔天，他的妈妈竟然出现在超市购物。试问，有多少人可以在自己孩子过世的隔天出门购物呢？但这还不是最特别的事。在一次访谈中， Michael 的哥哥提到， Michael was very, very healthy. He had passed the physicals for the show, all this kind of stuff. He was very, very healthy. But Michael was not with us way before he arrived to the airport.What do you mean by that? You had not seen him way before he arrived to the hospital. 在这段节目播出后，很多网友都有一个共同的疑问：怎么会有人把机场与医院搞错呢？难不成 Michael 真的去了机场吗？除了以上的例子以外，还有人提出，很多知名艺人在过世时都会开棺接受众人的告别。但 Michael 的葬礼上，他的棺材却是从头紧闭到尾，让人不得不去怀疑里面是否真的有人呢？关于这点， Michael 的家人曾经解释，这是因为当天在抢救 Michael 的过程里，他的面部遭到了严重的破坏，所以他们不希望大家看到这样的 Michael。 一开始这个说法是被大家接受的，直到有媒体公布 Michael 在救护车里的画面后，大家才开始怀疑。因为在这张照片里， Michael 的脸部似乎没有被破坏。看到这里，也许会有朋友在想，如果 Michael 真的没有死，那有没有人看到过他呢？答案是真的有。2014年， Michael 的家人决定要为他举办一场56岁的冥诞派对。在这场派对上，有人捕捉到了一位极像是 Michael 的人影快速步入建筑物。重点是，这个人影竟然还佩戴了 Michael 生前多次穿戴的帽子。除了这场生日派对以外，2019年2月10号， Michael 的女儿巴黎·杰克森上传了一支派对影片，而在这部影片中也有人看到疑似 Michael 的身影。由于以上这些影像在 Michael 过世后不断出现，使得一些人开始相信 Michael Jackson 并没有死，又或许是人们不想相信他已经死去。而我认为，不管 Michael Jackson 是否还活着，至少我们可以确定他现在终于自由了。最后， Michael 只想对大家说， I love you. I really do. You have to know that I love you so much. Really.From the bottom of my heart. This is it, and see you in July. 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帮我按赞、订阅及分享，还有可以到这几个平台来关注我。我们下集影片见，大家拜拜。